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议员。今天我们来看960对上2489 KVK 的成绩单啦。这一次的 MVP 依然还是艾海登。这个兄弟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他已经连续3次在960拿到 MVP 了。只能说这个大哥是真的厉害，不管是击杀还是治疗都是他最多。但是阵亡依然还是由巴黎队长 Mokode 拿最多。接下来还有大家熟悉的 Genie 也是在榜上。虽然击杀很多，但是治疗也是很多。这一次海登的治疗有 5.3 亿。那我再看了以往我所做的记录，这一次海登的治疗算是历史里面最高的记录之一。那在之前有更高的记录，就是 Peacemaker 他所创造的 5.8 亿治疗。但是如果要创造这么高的记录呢，首先就是你的敌人要非常大量，并且要一直不眠不休的在战斗，才可以拿到这么高的击杀。因为当时候 Peacemaker 遇到的敌人就是960肯定有大量的部队可以给他打，所以他才可以拿到这么高的击杀还有治疗。但是海登可以拿到这么高的击杀是有一点不可思议。虽然2489是有一直持续出来打架，但是多数都是在拉扯。他还可以战斗这么久，真的是厉害。当然不排除他有别的人在帮忙他啦。不过大多数的情况下的治疗呢，都是在2亿左右啦，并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拿到这么高的治疗，就只有 Genie、Ang V2 是有超过4亿，还有5亿而已，其他都算是比较正常的。不过让我感到比较惊讶，就是前面排行榜基本上都是2489还有960，我原本还以为说1846和1188那边应该会有更高的排名。因为我是感觉到他们那边战斗好像比我们这边更多，我们大多数都是在拉扯而已，不然就是在做地鼠。至于击杀排行榜那边呢，大多数玩家都是在2亿左右啦，就是跟治疗是差不多的。然后最高击杀也是有5亿，但是击杀比较多一点哦，有3位玩家获得5亿的击杀，然后4亿的玩家都有差不多3位。只是不一样的地方就是，如果我们看击杀的排行榜，前面的排名依然还是可以看到一些1316或者是1188的玩家。可是如果在治疗排行榜那边没有看到他们的名字，在击杀看到，就表示说他们的报告其实是很赚的。不过关于报告赚还是亏呢，我之后会做一个列表跟大家说明啦。接下来是到阵亡了，那也不出意外的，阵亡最多就是 Mokode 巴黎队长。那这边看到蛮多玩家都是已经阵亡了1战力。但是我这边要坦白跟各位讲啊，其实我们真正去围殴建筑物的数量很少。这里排行榜上面你们看到的阵亡，大多数都是由击杀那边拿到的。什么意思呢？因为在这个剧本中有一个兵卡，就是会让你的重伤2%变成阵亡。所以你们看到这边这么多的阵亡，其实是由兵卡造成的，而不是他们真的有去打一些建筑物还是什么之类的，阵亡这么多的部队。所以虽然说这个兵卡是真的很强大，但是会造成我们阵亡的部队其实数量也是蛮多的。那么在看完了个人的排行榜之后，我们看王国的排行榜。这边王国的排行榜你们可以看到，其实大多数都是960或者是2489霸榜。治疗方面是由2489获得第1名，因为我在之前就有说过，如果你是劣势的王国，就表示说你的治疗会更加多。但击杀方面反而相反，这边看到960的击杀是比2489更多，就表示说2489那边其实蛮多玩家的报告都是亏损了。因为我通常看到劣势方的击杀会比较多一点啦，因为劣势方人数通常比较少，他们可以击杀的敌人比较多，所以击杀会比较高。至于阵亡方面，2489是比起960多出了 1.6 亿左右。那么这个也不意外啊，就像我刚刚所说的，现在他们用的那个兵卡会抽取重伤的2%嘛。如果像我刚刚所推测的2489大多数的玩家报告都是亏损的情况下，也就表示说他们重伤比较多，重伤比较多，抽取2%出来就变成他们的阵亡也会比较多。那么究竟960和2489的玩家战损比到底有多少呢？因为这一次的情况比较特殊，我在960战斗了这么久以来，要么就是劣势，要么就是优势。第一次遇到这么多的拉扯，所以我自己也是很好奇，到底那个战报亏损有多少。那么究竟拉扯的报告会不会赚呢？我们来看一下数据。那么这个列表我是抽取了在排行榜上面前25名拿到治疗最多的玩家，还有前25名击杀最多的玩家。不过这个排行榜因为比较长的关系啊，所以我就分成2边给大家看。不过这一次我的 KPR 计算方式换了一下，就变成很像我们的游戏里面报告那样子的计算方式。意思就是说，如果你们看到 KPR 的百分比是低于100以下的话，就表示说这个玩家的报告是亏的。为了方便大家查看呢，所以我就直接画了红字。如果你们看到红字呢，就表示说这个玩家的报告就是1:1或者是更低。
所以你们可以看到大多数红字呢都是在2489那边。所以你们可以看到，就算是拉扯的情况下，其实2489的报告也不会赚特别多，但至少他们有拉扯了之后还不会这么亏。假设他们没有拉扯的话，应该会更亏。但是你们还是可以看到，大多数玩家都是1:1，只有几个玩家是有多出一点点，也就是1.2、1.3左右而已。就是说有赚，但是也不会赚特别多。然而960那边呢，其实也是差不多。就是说960也是受到2489的影响，假设说没有拉扯的话，我相信大多数玩家的报告应该都是赚的。但是我们最后看到的结果，其实960的玩家报告也不是说特别赚，有一半左右都是1:1的报告，甚至还有更亏的。那么阿玛阿 Z 的报告1:1，这个也算是很正常啊，以往都是这样子的报告，但是其他的玩家也是1:1，这个就有点神奇。报告最好的就只有 JJ 还有 Prodigo 而已，他们的击杀比例是最高的。至于最下面的 Z、Rain 跟 Rain 呢，我不确定是不是因为他改名字还是发生什么事情啊，他的报告我找到击杀又找不到治疗，或者是找到治疗找不到击杀，所以我觉得他应该是改名字了。所以下面那2个 Rain 应该是同一个人啊，如果是这样子换算起来的话，其实他也是有赚一点点。但是2489那边我就不知道什么情况，因为我看到这2个账号的头像是不一样，也有可能他换了头像换了名字，但因为我不确定的关系啊，所以这2个账号的 KDR 我就不评价了。那严格来讲，应该是有一方是赚比较多，一方是亏比较多的。但是960跟2489的情况，应该是拉扯的关系导致成两边的报告都是接近1:1，双方都没有赚也没有亏。但假设如果是正常战斗的情况下，应该就会像1188还有1316这样子，他们的报告显然是赚比较多的。他们的 KPR 都是有超过130%、200%左右，就是讲他们的报告都是赚2倍或者是1.5倍左右。所以总结来说，拉扯有没有用？对于劣势方来说，拉扯其实是真的有用，至少不会让自己报告这么难看。虽然也是接近1:1啦，但至少也不会让你的敌人报告赚那么多。当然前提是你的拉扯技术要很好啊，如果你拉扯技术不好的话也是死。但是你们看到这边的列表为什么没有1846的玩家？因为我发现到不管是击杀还是阵亡，前面25名的排名都没有1846的玩家，并不是我特意不要去计算了，但是也意味着其实1846的玩家是被1188还有1316的玩家压着打的。接下来我们看王国的总计算。我们从总体的数据来看，不管是2489、1846还是1262，他们这3个王国的治疗都是比起击杀还要更多的，也就表示说，其实他们大部分时间都是在被敌人压制着，然后他们的战损都不是特别好，就连阵亡也是比起敌人还要更多。反而1960、1188、1316的情况就比起他们更好，击杀比治疗更多，然后阵亡也比较少。不过原本还担心说，会不会有可能我们的盟友，也就是1188还有1316，他们的击杀治疗会比起我们更多，然后最后他们拿下中战。因为早期2489跟960真的是在拉扯，不然就是做低所以我们很担心那个击杀阵亡不够多。不过从最后的结果来看，还好是960的数据比较高，不然最后的占领就要让给盟友了。以上就是这一次的赛季荣誉榜了。那么最后再说一下 Genie 终于回归960了。我原本还想着说他可能会移民去其他的王国，没有想到最后他还是回到了他的老家960。同时间也是有一位大哥从2489那边移民过来，这个玩家叫 OnV2。不过我切换了过去1846的账号看呢，其实移民过来960的玩家有3位，另外一位我是问阿4才知道啦，就是 QX， 他也是移民过来960啦，所以暂时我只是知道这3位啦。至于在 KVK 结束之后还有多少位玩家移民过来，这个我就不清楚。那么以上就是本期内容，至于各位在看了今天的影片之后有什么感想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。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